好，各位同学、各位朋友，我们今天来讲那个 DeepIn 里面的这个荧幕录影啊，这个也是我很喜欢的功能啊，非常的方便。那你在这个地方呢，打开之后会看到这一个啊，我们之前讲过截图，这一次就是这样按下去。好，那很简单，你滑鼠移到这边就是这个荧幕，就是这一个视窗，你滑鼠移到那个整个荧幕空白的地方，有没有？整个荧幕就录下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这样子抓，就抓下来，有没有啊？这又是一种啊。那你也可以不要啊，然后又再来一次点它，好，这样子啊，这是这个视窗，这是这一个全荧幕，有没有？你会看到它这边会写一个19201080，然后点下去呢，这样会跑出来。这个设置呢，其实就是我是用这一个哈，那我是用这一个麦克风我也有了，那我如果有放音乐，我也会录下来啊。麦克风我讲话会录下来，我有放音乐它也会录下来，滑鼠我会录下来。然后呢，我如果在操作讲解有 click 啊，那基本上它还会跑出来，那就是储存的方式，我储存在视频这一个资料夹里面。好。这个视频的资料夹是 DeepIn 里面预设的啦哈，你在 Video 里面就会看到这个。等一下我跟你讲啊，就是这个资料夹，它会存在这个视频这个资料夹，都 OK 啦，也没有什么了不起啊。然后呢，这一个是点下去就本来这边要录影，点下去就变成荧幕截图，其实就是另外那个程式软体，这两个刚好可以绑在一起，一下子截图，一下子录影，但我通常都是分开来用的哈。然后这个就是点下去呢，如果你有摄像头，它会有摄像头。预设值在这个地方，你也可以抓着它移来移去，移到这边来，移到这边来。那我就不按摄像头了，它一开始还跑出来在这边，那你就滑鼠点下去，你就可以把它移动，摄像头就可以移动。那这一个呢，是你点下去的时候，它这个就会亮起来，对不对哈？就是说，你如果有键盘操作，比方说我们常常要教人家 Ctrl 加什么 ，Ctrl 加什么，你的键盘操作，它会在下面这边显现出来给大家知道。不过我觉得显现的太小了，视觉上也不是很清楚，所以我也很少用啊。这个当然是可以改进了哈，或者说给我们一个选项哦，它那个荧幕键盘的那个视觉效果是不是可以大一点？太小了，这么小哦，然后也白色的，好像看起来不是很清楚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也很少用这个功能啊，功能是不断被改进的啊。你如果觉得需要跟他讲，写信跟他讲，他就会改进的。好，那都 OK 了之后，就按这个设定就 OK 了，按这里啊。这个他这边你如果滑鼠移到这边，他会跟你讲说复制到剪贴簿，这个就是程式还没有写好的地方，他不会复制到剪贴簿哈。复制到剪贴簿是之前我们讲的那个截图的功能，截图有两个，一个叫储存，一个叫复制剪贴簿，对不对？它这个地方大概还没有改过来，这地方有 bug， 人家还没有跟他讲，或者他还没有改。那如果认识的人就去跟他讲，这个地方应该就是点下去就开始要录制了啦，而不是录制到那个应该要录制了啦。你看他在跑了，对，在录制了，就是这样子。那个打勾按下去是录制的，而不是录制到那个。而不是储存到那个记忆体哈，那不是这样子。好，那再跑，OK 了，你不要了，你录完了，高兴了，这边点一下就好，这里点一下，它就会跑出来哦 ，OK 了，然后你可以打开文件夹，有没有？就是我们刚才讲的，有没有？在影片的地方有一个 Screen Recorder， 就是我们预设它储存在这个地方，预设储存在这个地方。那这样子就 OK 了啊，这个档案就录下来了，你就可以看了啊，就会是这样子啊，点两下你看一下有没有？刚才我们录的跟讲话的啊，通通就录下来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讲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